的微博热搜突然被一句话点燃，王一博重伤入院，正在抢救中。这一行冷冰冰的文字像一柄利刃，划破了无数粉丝的心。肖战当时正在拍戏，据说是工作人员匆忙递来手机的那一刻，他的表情瞬间僵硬，眼神一片空白。那一刻，他什么也听不见，只听见自己心跳的声音。他急忙冲出片场，顾不得寒风和记者的闪光灯，只想快一点，哪怕快1秒去医院。粉丝在机场偶遇他时，描述那一幕，他脸色惨白，眼睛发红，整个人仿佛灵魂都被抽走。那一夜，从北京到杭州，再从现实到网络，全世界的目光都锁定在那个名字王一博。医院走廊的红灯一直亮着，肖战坐在冰冷的金属椅上，手掌攥得发白。他不说话，只是盯着那扇门。医生多次进出，却没人告诉他确切消息。粉丝形容那一幕，他像是被抽空了所有力气，只剩一口气在支撑。直到凌晨5点，医生终于出来，神情复杂地说，暂时脱离危险，但需要观察。那一刻，肖战几乎是瘫坐在地上，眼泪控制不住地流。而他不知道的是，在病房里，王一博的手微微动了，那是顽强的生命信号。有人说，那一刻的肖战眼泪是信仰的流淌，是爱与希望的交汇。起初，外界传言王一博是因为赛车训练中意外摔倒，但后续有知情人爆料，事情远比表面复杂。那天，他其实是在为一场品牌拍摄进行高难度动作表演，本不该出意外，却因为设备故障导致严重失控。据一名工作人员透露，王一博在失控前的最后一句话是“别怕，我没事”。这句话事后被无数人反复播放，因为那是他的性格，冷静、坚毅，即使面对危险，也要保护别人。肖战后来得知真相后，沉默了很久，只轻声说了一句：“他总是这样，为别人拼尽全力。”这句低语被粉丝称为心碎的告白。医生曾劝肖战离开休息，但他拒绝。整整2天，他几乎未合眼。有人看到他坐在病房外，双手合十，默默祈祷。第3天凌晨，他终于崩溃。那一刻，他靠在墙角，眼泪止不住地流，喃喃重复一句话：“你说过不会让我担心的。”那种痛，不只是担心朋友的伤势，更像是一种灵魂被撕裂的恐惧。护士偷偷擦泪，那样的哭声，像一个压抑了太久的人，终于再也忍不住。他不是在为同事哭，而是为那个在他生命中留下深深印记的人。时间仿佛凝固，就在所有人都绝望时，重症监护室的监测仪突然发出滴的一声长鸣。医生冲进去，不到1分钟后，一声激动的呼喊传出：“他醒了！”肖战愣住几秒，随即冲上前。当他看到王一博微微睁开的眼睛时，整个人瞬间崩溃，泪如雨下。王一博虚弱地笑了一下，嘴角轻轻动着，似乎在说：“别哭。”这一幕被医院走廊的监控记录下。后来的粉丝剪辑成视频，标题只有4个字：“他醒了。”当肖战被允许探视时，他什么也没说，只是握住王一博的手。两人对视了10几秒，那种无声的情绪比千言万语更有力。王一博虚弱地抬手，轻拍了一下肖战的手背。肖战红着眼说：“你再吓我一次试试。”那一刻，所有旁观的人都沉默了，因为他们都看见了一种超越友情的情感在无声的流动。有人说，那是战博之间最真挚的一次心动时刻。事故曝光后，各大媒体争相报道，但肖战与王一博的团队选择了极度克制。他们没有炒作，也没有解释。肖战在采访中只说了一句：“他会好起来的。”这句话被转发100万次，成为那一周最暖心的热搜。但私下，肖战在王一博床边的守护，没有任何镜头能记录。他拿着王一博的护手霜，轻轻为他擦干手指，动作温柔到极致。粉丝哭着评论：“这不是宣传，而是他最真诚的陪伴。”当他彻底苏醒后，医生问他第一句话想说什么，王一博轻声回答：“我想见肖战。”
所有医护都愣了几秒。当肖战推门进来时，王一博露出淡淡的笑，说：“你又瘦了。”这一幕如同电视剧，却发生在现实。肖战轻轻拍他：“你还知道心疼人？”短短几句话，却像电流，击中无数战博粉的心。原来，沉默与坚强的背后，是两颗彼此守护的灵魂。恢复期间，王一博手术留下的伤还在疼。肖战每次来看他，都会泡好温水递过去。有一次，王一博接过杯子时，手还在发抖。肖战伸手稳住，低声说：“慢一点，不急。”那一幕被护士无意间看到，他后来感叹：“那不是朋友，是彼此牵挂的人。”镜头外的温柔，总是最打动人心的。网友留言：“那杯水比任何告白都深情。”康复的日子漫长，但王一博从未抱怨。他每天坚持复健，哪怕疼得冷汗直流。肖战几乎每天都打电话鼓励他。有一次视频通话中，王一博露出一个久违的笑。肖战愣了一下，然后笑着说：“这才像你。”那天的视频后来成为粉丝心中最经典的重生一笑。那笑容是苦难后的坚强，是他们共同的信念。有人发现，王一博出院那天，肖战悄悄出现在医院后门。他戴着帽子口罩，只为避免媒体拍到。当两人短暂对视的瞬间，王一博笑着抬手敬礼，肖战比了个心。那一幕虽无人拍清，却被无数人铭记。他们或许不需要公开，只要对方平安，就是最好的回答。他们合作的那一年，让无数人相信默契这个词。而此刻，这种默契已融进生命。肖战说过，有的人不需要多说就懂。王一博回应：“我懂他。”简短的对话却是最深的羁绊。有粉丝感叹，他们之间的信任不是舞台造的，而是命运雕的。当王一博恢复后第一次接受采访，被问到最感动的瞬间时，他沉默了几秒，说：“他来了。”那3个字足以让所有人泪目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他指的是肖战。那份情感无法定义，也无需解释。他们不是恋人，却比恋人更懂对方；不是兄弟，却比兄弟更依赖。这就是战博的意义，彼此是彼此的光。风波过后，舆论逐渐平息，肖战重新投入工作，王一博开始康复训练。但每逢重要日子，粉丝总能捕捉到他们微妙的互动，点赞、评论或同款物品。这种若有若无的连接让人心动。有人说，他们不需要公开，因为他们早已在心里彼此确认。据说，肖战曾写过一封信，留在王一博病床旁，内容无人知晓，但有护士透露，信封上写着一句话：“等你醒来，一切都还在。”这句话像是一种承诺，也是一种等待。王一博康复后曾提到，有些话我会放在心里。粉丝泪崩，原来那封信他真的看到了。经历过生死的他们更懂得珍惜。无论外界怎样猜测，他们始终选择沉默微笑，因为他们知道，真正的感情不需要证明。肖战在某次活动中说：“我希望所有在意的人都平安。”而王一博的回应是：“有些人不说也懂。”那一刻，粉丝评论区炸了，这就是他们的默契语言。有时候，命运让人跌倒，不是为了惩罚，而是为了让人明白谁在乎你。王一博的重伤像一面镜子，照出了肖战的真心，也照亮了他们的羁绊。人生中总有风暴，但风暴过后，留下的是真实的情感与成长。有人说，如果没有那次事故，我们可能永远看不到肖战最真挚的泪水。而那一滴泪，也让所有人相信，真情从不需要舞台。故事的最后，没有宏大的告白，也没有煽情的结局，只是2个男人在彼此的世界里默默守护。